刘德华台湾宣传新片成地下导演，闻萨基密婚风波，感同身受。天王刘德华专程来台与大 S 徐熙媛、贺军翔以及陈晓峰联袂为新片《未来警察》宣传造势。记者会上，众家演员不但大扯导演王晶的后腿，并透露在片场刘德华才是地下导演，但他却表示无意跨行抢饭碗。这当然，人家拍的时候你加几句话很简单，你要自己去拍一部电影真的不简单，我觉得很难。而且好的剧本啊，或者是再配合你自己的那个对电影上面的那个，我觉得我还是有一个距离，因为我看到这几年有很多导演都拍得很好。对于近来蔡卓妍和郑中基吵得沸沸扬扬的情势，同样也曾经因为秘密结婚受到媒体关注的刘德华，可说是感同身受。我真的没话讲。我觉得就让他们两个人慢慢抚平他们自己的伤口。此外，之前就透露想与好友范晓萱合组团体的大小 S 姐妹，日前也付诸行动，在北京合体演出。看来距离3人发片的日子应该不远了。前2天我们在北京，我跟小 S 和范晓萱组了一个叫做 Shorty Toe 小小大的疯狂女子合唱团体。前天在北京试一下观众的反应，感觉好像还不错。将来除了拍戏之外的空档，希望有机会可以出一些 EP 或者一些歌曲，然后可以去跑场子，大闹一下歌坛。哇，您看看这组合又要浮出水面了。这个怎么说呢？就是前2天在北京有个康熙盛典啊，就是蔡康永啊，小 S 搞的，然后大 S 也来了，范晓萱也来了。那来了不如唱一下嘛，就唱了几首歌，还开玩笑说了要组一个组合，因为一个叫小萱，一个叫小 S， 一个叫大 S， 所以组合名字叫小小大。啊，但是英文名叫 Shorty Toe 啊，就是短又长，这个英文名取得不好。小小大还要有小小大的特色，特色究竟是什么呢？就是咱们今天舆论区要讨论的问题。究竟这个组合小小大应该走什么样的路线？是走范晓萱现在这种另类摇滚啊，这个因为也不能把人那个100%乐团撇开嘛，也要给人一点饭吃，是不是？组合一个另类摇滚，还是说搞这个 SHE 范儿的那种少女路线？啊，很有感觉那个状态，还是说按照范晓萱曾经的状态，大家唱儿歌啊，让这个普天下的华人幼儿园里面的小朋友都会唱他们的歌曲，这个感觉也是不错啊。究竟应该唱什么？还是说翻唱老歌？这个您看着办吧，好吧，咱们给定定。缺的时间看看大家对于小 S、大 S 加上范晓萱组合的小小大应该走什么样的路线，有什么样的一个指向啊？恒星的恒星说走淑女路线啊，造型、歌曲、言谈都可以很麻辣。来看天使学儿，小 S 辣，大 S 美，范晓萱怪，还真是多元组合，都是娱乐圈的另类不同、个性非常的人，叫酷辣3姐妹。人问你走什么路线，你给人起名来了。你看，好，再来看啊，爱凤凰卫视各有各风格，那当然也可以颠覆一下，比方说让小 S 走深情，大 S 走潇洒，范晓萱走疯癫的路线，作为一个组合啊，这个。各走各的范儿啊，那别叫小小大了，叫各玩各的乐团得了。好吧，这个未来的发展要看他们自己的把握。